部分。首先学习身体的编织，来看图解。图解为正面看到的情况，身体通过锁针起针，沿着起针这一排来回往返钩织，分成两个部分，用到的针法有锁针、短针和长针。下面请看我演示第一部分具体的编织方法。我们来起针，在正式编织之前，先学习钩编的基本姿势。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，我用棉线作为演示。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我们对应产品的详情页中都有介绍。右手拿起线头，将线头在左手小拇指上绕一圈，从中指与食指之间穿过，用左手拇指与中指捏住线头，稍微预留出一点线头。右手拿起钩针，钩针在这两点之间活动，把钩针放在线的右侧，往下逆时针绕一圈，左手拇指和中指捏住线圈交叉的位置，将钩针放在线的左侧，绕线，将线从线圈里面勾出。我们也可以直接打一个活结套在钩针上，起针的这一个结不算一针，拉紧。开始钩锁针，钩针仍然放在线的左侧，绕线，将线从线圈里面勾出，一针锁针就完成了。这样的一个辫子表示一针，扣上记号扣。没有记号扣时，用别针或者回形针代替。这里我起60针作为演示，具体的起针数大家请参考我们的纸质图解。绕线，将线勾出，这是第二针，三、四、59、60，起好需要的针数后，在最后一针上扣上记号扣做标记。大家看，这个就是锁针起针完成后的样子。在后面的钩织之前，我们来认识一下锁针。锁针有正反面之分，正面辫子形状的这两根线称为锁针的半针。反面的正中有一根一根的肚线，这根线称为锁针的里衫。我们将第一针和最后一针记号扣标记在锁针的辫子上，预留出里衫。接下来钩第一排，这一排全部挑锁针的里衫进行钩织，
立一针锁针作为短针起立针。短针起立针不算一针。接着在左侧第一个锁针上勾一针短针。钩针挑起记号扣位置锁针的里山。这样一根线将线勾出。这时钩针上有两个线圈，绕线一次性穿过这两个线圈。这个就是短针。这是第一针，在针目上扣上记号扣。针目就是短针右上方 V 字形状的两根线。我再演示一遍短针的勾法。往下挑相邻锁针的里山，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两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这两个线圈。这个是第二针，后面全部挑锁针的里山钩织。按照这样的方法完成这一。锁针为辫子形状，在这一面任意位置扣上记号扣，标记为正面。下面勾第二排，立一针锁针作为短针起立针，将织片反过来。在反面编织，从第一针上开始勾短针，钩针穿入下方记号扣的针目，也就是这样两根线。因为是往返钩织的，针目在短针的左上方。勾完短针，这是第一针，在针目上做好标记。接着在相邻针目再勾一针短针，这是第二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排的钩织规律。都是一针对应一针钩织短针。这种一针对应一针钩织的方法也叫做不加不减针。这一排其余钩织不加不减短针，大家对照图纸一直勾完这一。
剪短针，一直勾到图纸中对应的排数，我就不做演示了。到这里，第一部分的演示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学习第二部分的编织，来勾第一排。这里我用小样做演示，这是一个已经完成第一部分的小样。立三针锁针作为缠针起立针。一、二、三。起立针不算一针，将织片反过来。因为第一部分是在正面钩织完成的，所以这一排在反面钩织。接着，在下方第一个针目上钩一针缠针，钩针绕线一圈，穿入下方记号扣位置，将线勾出，这时钩针上一共有三个线圈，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，钩针上还剩下两个线圈，绕线一次性穿过这两个线圈，这个就是缠针。扣上记号扣做标记，这里标记的位置略有不同。记号扣穿入锁针和缠针之间的洞眼标记。接着在相邻的短针针目上勾一针缠针，我再演示一遍缠针的勾法。钩针绕线一圈，穿入相邻针目，将线勾出，钩针上一共有三个线圈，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，重复两次，一次，两次，这是第二针，后面一针对应一针钩织不加不减缠针。大家对照图纸勾完这一。之间都有这样的洞眼。我们在最后一个洞眼上做标记。下面开始勾第二排，立三针锁针作为缠针起立针。一、二、三，翻转织片，在正面钩织。接着在下方第一个洞眼里勾缠针。钩针穿入记号扣洞眼，
也就是两个长针之间的位置。将线勾出，勾往长针，这是第一针，在第一个洞眼上做好标记。这一排长针的勾法与第一排相同，只是勾织位置都在每一个洞眼里。继续从相邻的洞眼开始勾织长针。一个长针对应一个洞眼，按照这样的勾织规律。接着勾第四排，从这一排开始，每一排的勾织方法和第二排以及第三排一样，都在洞眼里勾织长针。每一排的长针针数与起针数一致，大家直接对照图解或表格，一直勾完对应的排数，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适当的增减。最后一排在反面勾织完成即可。勾完最后一排后，不需要断线，我就不往下演示了。到这里，第二部分就完成了，同时完成了身体的勾织。身体完成后，接着勾织肩膀，来看图解。肩膀有左肩膀和右肩膀之分，我这里左右的命名以图纸为参考，并不是衣服穿在身上的左右来分的。织片正面朝上，
在右侧的就是右肩膀，左侧的就是左肩膀，两侧肩膀都由两个部分组成。第一部分通过控针以及点针形成领口弧度，第二部分通过变换针法以及控针形成斜肩弧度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针两针并一针、引拔针和中长针。下面请先看我演示第一部分具体的编织方法。在编织之前，需要确定一下两侧肩膀的钩织位置。肩膀在身体最后一圈的洞眼里钩织，首先织片正面朝上，从两个侧边往中间数出两侧肩膀对应的洞眼数，并在最后一个洞眼上做好标记。这里我用小样做演示，小样我已经标记好了。左侧的第一个洞眼到右边第一个记号扣的洞眼为左肩膀钩织位置，右侧第一个洞眼到左边第一个记号扣的洞眼为右肩膀的钩织位置，其余中间的洞眼为领口预留的洞眼。大家可以按照图纸核对一下，因为只是演示方法，尺寸较小，针数较少，实际对应的洞眼数请参考图解。身体最后一排完成后，编织的这根线在正面的右侧，所以先钩织右肩膀，来钩第一排，立三针锁针作为长针起立针，翻转织片，在正面钩织。先按照身体部分的钩织方法，一针长针对应一个洞眼，钩织不加不减长针，一直钩到右肩膀对应洞眼数剩下两个的位置，也就是加上左侧第一个记号扣的洞眼，总共剩下两个。不要忘记在第一个洞眼上做标记。现在已经勾完对应位置，加上记号扣的洞眼，还剩下两个洞眼。勾一个长针两针并一针，钩针绕线一圈，穿入第一个洞眼，将线勾出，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穿过前两个线圈，这个相当于一个长针未完成针。再在最后一个洞眼勾一个长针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一圈，穿入记号扣洞眼，将线勾出，绕线穿过钩针上前两个线圈，这个是第二个长针未完成针。现在钩针上一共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性穿过，这个就是长针两针并一针，这样相当于减了一针，这是最后一针，其余位置暂时不钩织，在最后一个洞眼上做好标记。
有一点要注意，两个未完成缠针之间的洞眼不算在内，大家不要标记错了。大家看，这个就是第一排完成后的样子。接下来勾第二排，立三针锁针作为缠针起立针，起立针不算一针，翻转织片，然后勾一个缠针两针并一针。先在下方相邻的两个洞眼里分别勾出一个缠针未完成针，一个未完成针，两个未完成针。钩针上现在一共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这是第一针，在起立针和缠针两针并一针之间的洞眼里做好标记。这是第一个洞眼，其余的按照在洞眼里钩织不加不减缠针的编织规律完成这一排，从相邻的洞眼开始编织。